夏天一定要做一杯可乐冻撞奶，冰凉又解渴，好喝到爆炸。准备可乐，放在牛奶和白凉粉锅中，放入一瓶可乐，加20克白凉粉，10克糖，烟搅拌均烧开，倒入杯中的一半放凉凝固，再倒满旺仔牛奶，勺子捣碎可乐冻，好喝的可乐冻撞奶就做好了，冷藏一下，冰冰凉凉又解渴。